老板，哎，你这烤鸡咋卖？烤鸡68。哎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就想拿这个200元刮刮乐，咱给你换个烤鸡。刮刮乐换烤鸡？对，行不行？你是做什么的？我就吃饭的。你吃饭你拿这种纸来换吃的？这不是纸，这是我花2块钱买彩票。我没成年，我才16岁。你才16岁，那不行，那拉倒吧。好。那怎么办呢？那我想吃啊。哎，那我买啊。我叫我姐呗，我姐成年，你跟她换啊。啊，那也行。姐，过来，可以呀。哇，谢谢吧。你成年了吧？成年了。你看着也像未成年的。那你俩到底谁是老板？他是老板。弟弟当老板了，这么小。你这考多久了？我14岁到现在，当学徒那时候。什么时候开始自己当老板的？1年4月份。1年还没干到呢，能好吃吗？等一下，你看到我手的伤疤，你就知道这味道都是靠自己双手慢慢打磨出来的。要么我就不干，我干的话我就把它干到好。我感觉你这口才挺好的呀，那时候学习应该也不错吧？语文的话，靠作文拿了一个全校第3。那我这突然就敬佩你了。你像我就是不爱学习，你是学习这么好，那为什么就不上学了？家里面条件不好，支撑不了你这个才华，所以我就要选择出来创业。因为我不想让我的妹妹，因为我妹还在读书，我不想让她过得跟我一样。我父母供不了，我来供。你家几个孩子啊？我们家8个，我是老7。这么大担当，了不起。从几点忙到几点？开到3点开始收，收完就4点，天天日复一日。没有休息。创业到现在没停过一天，一直都在苦熬。好，那我尝尝你这个味道，看着不错啊。看太久你都要流口水了，等一下。这是拿什么烤的？用这个木头，荔枝木，还有这果香味。一天要卖多少烤鸡？一天我就100多，我一个人的量只能做100多。那你没想过就雇别人做吗？在你未扎根脚之前，你把你的味道去给别人做，它味道是不一样的。思维是从哪儿学来的呀？你这么小。因为我很清楚，做好一件事情之前，你不能想东想西，你要想好如何把一件事情做到极致。哇，16岁，我现在连对象都没谈过呢。你谈没谈过对象？我跟烤鸡谈了2年。我出国了。哇，这个鸡烤的真是酥脆，看着。谢谢老板啊。尝尝这个16岁老板做的烤鸡，吃口小鸡腿。哇，味道可以，鸡皮是零，太香了。有没有饮料？我真的来都来了。那行吧。我给你整了点烧烤哈，你先吃多先。还有啊，200元刮刮乐，我给你整这么点，我自己都不好意思。有格局。那肯定了嘛。烧烤还没上呢，这个鸡块我做完了。不行，我等不及了，我再看看去。啊，这都是我的。哎，你看这个师傅的手法怎么样？这是你后雇的。那肯定了，我规模扩大了。你最开始什么规模呀？我就一个小摊位。现在产业大了，我操！又该安排一只啊？哎呀，一只鸡值不了多少钱。不好意思要，你说但是吧，还想尝尝。你怎么当时选择这个品类的？像我们普通人没有家底的，可以以吃的方式去摆个小摊，不用想着挣多少，起码你是在创业就行。创业它真的可以改命。你打工的话，因为人人都会打工，我可以要你，也可以不要你。哇，我16岁要像他这样，我现在也不至于说到处就骗吃骗喝混饭去。这个炭火一直在烤脸。夏天我要喝2瓶藿香正气水才能镇得住。你没有想过放弃吗？没有，你都想好放弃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做？当初你是为了什么？所以我是有目标的。我当初我做这个就是为了改命，为了实现我的梦想。你一定可以。哇，我天哪，又整一只！来，老板，谢谢。现在忙完没？忙完了。来吧，你就喝这个吧，我就喝这个。虽然是我也刚满18岁。我看你挺年轻啊，是吗？哎呀。那你以后有啥愿望吗？大一点就买卖办后，你再说大一点，能改变自己的家族。这个穷的这个词语，家穷的话，看着你爸妈跟人家说话都是有那种自卑感，被人家看不起的感觉，你心里面肯定也不好受。我的努力其实只是为了早点关掉我妈早上5点的闹钟。这就是男人啊！看看老板给咱安排这些烧烤，哇，挺好吃啊。然后大串，作品很不错。没有。到底是什么样的经历让导致你现在这么渴望去赚钱？就像我记得我爸那时候胃出血嘛，我妈就到处找人家借钱。那时候我才多大？我才9岁，没人肯给，因为我们家穷，很多人知道我们家肯定是还不起这笔钱。最后这笔钱还是说我们那么多个兄弟东凑西凑硬挤出来的。最后我就清楚，钱不重要，但是生活到处都需要钱。我为什么会拼命挣钱？因为我很清楚，哪一天我父母出生什么意外了，我能拿得出来这笔钱。你以后一定能成为父母的骄傲。爷们儿，真男人就这样。你为什么你有梦想想要迈巴赫呢？他是男人的面子，
也是男人的腰。你可以不拥有，但是你不能没有方向。迈巴赫立的不是标，是那些年起不起来的腰。哎呀，太经典了！希望下次我能坐上你的迈巴赫，好不好？第一个副驾就是在你。哎呀，再别了，来刮个奖吧。好。中个100万就不用说下次了，这次就提迈巴赫。见者有份。未成年人禁止刮奖啊！你这只能看着了啊，我看着刮。你弟弟现在这么优秀，你是不是挺为他骄傲的？来吧，第2张。哎，这张有，哎，这个80，这张可以啊，中80啊。哎。又来50，可以，姐130了啊！这张来个大的啊，刮100万，直接提迈巴赫。你要中100万，你是不是都不犹豫，直接提迈巴赫？没有，还是会打给父母啊。这买迈巴赫，我要靠双手买下。你一定行的。好，中130，上得上200块了吧？200。哎呀，又说这个，又来消费，你就给我钱，我就不要你这个。你如果给我这个，我就不收你钱，别管他吃了多少。行，那我就给你付130啊。你这样吧，我就给你凑个整，付个300吧。哇，你给了多少？这都这么多。那你把这个带走了吧，刚好啊，算下来也差不多。这付有点多了吧？别让你亏了，因为确实我真的，我看你的手我挺心疼，真的是努力赚出来。祝你这小老板生意越来越好，好吧？好，下次再来看你迈巴赫。好，第一个带你一定在我啊。好，天津门，欺诈东大强，拜拜。